心灵鸡批，心灵鸡批，心灵鸡批啊！一个人改不改变都是有看自己的决心，你还会变得很完整。我们做好事就会得到好东西回来。一个人不要让自己懒下来，给自己一些规律，一定要令到自己有一个 gear。 当你好好锻炼自己的身体，你就好像储钱一样，所以每一个运动令到你身体健康，那种就叫大钱运动。这个世界其实常常都有很多不同的声音，除了用眼睛看、耳仔听，还有要用个心去听，其实都帮助自己去做一些抉择和计划的改变，你就会发现很多东西原来个天都帮着你。在好的艺术作品里，你都会找到这些灵魂的启示或者心灵的启示。人不可以只是生活在一个物质的世界上，这两样东西都要平衡，它们是没有 conflict 的。只要你找到那种协调和平衡，你两者都可以得到。当我们肯面对去做我们想做的事的时候，时间会过得特别快，所以我们要珍惜我们的时间，不要浪费。小朋友的升学和前途你是不用担忧的，因为不是你负责的，是他们自己负责的。我们尽的责任，身教你要记住给他们责任，他们得不得是他们要负责任，不是父母来负责任。人一定要工作的，不是只是赚钱那么简单。你找到这一份的热情在你的工作里面去展现自己，就是人活在这个世上里面其中一样很重要的东西。远古的时候，所有人都觉得整齐其实很重要，即是说你件嘢是乱的，你就会吸引一些乱的能量来这里。你的嘢全部干干净净、安静平静的，你就自然会有一些很舒服的能量来到你的身边。其实你就会给到人家很多不同的感觉，而你遭遇接触到的人和事都是很不同的。